大家好，欢迎走进疯子说体育。这期我们来聊一下国足。据多方面媒体的信息，李霄鹏在27号对日本一战中有可能会使用五后卫这个阵容，也就是在12强赛和日本首场交锋时，李铁应用的五后卫阵容将在李霄鹏身上延续。听到这一个消息，很多球迷都表达了自己的意见。有的人说李霄鹏太保守了，他依然是李太守。有的人说中国球员就玩不转532这种阵型。有的球迷说，如果采用这样的阵型的话，国足将会是场面和结果双输这样的局面。个人认为呢，李霄鹏如果应用五后卫阵型，那肯定是提前认怂了。提前就承认打不过日本队，利用五后卫就是死守，想必大家都看过双方的第一场交锋，那个时候的五后卫，在自己的禁区完全一味的死守，吴磊和阿兰都在中圈附近，基本上就所有的队员都在一个半场。虽然说日本队只取得了一个球的胜利，但是那场比赛真的一点都不想看，场面太被动了，那是被别人暴揍。我们要国足要有一些气势，虽然知道打不过，但是也要排出442或者433这种进攻型阵容和对手对攻，不要靠着532阵型或者541。就能在客场掀翻日本队。你首先主教练的战术是保守的，那么队员就没有向前的冲击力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时候希望李霄鹏需要冷静一下。很多球迷还是愿意，哪怕输8个球也不想被看到，用532的或者541的阵型。被对手灌一个两个那样窝囊的输球，看着看着，中国国足就没有任何球迷了。所以呢，国足还是需要认认真真对待自己的战术，到底应用什么样的阵型来和对手周旋？可能我们真的赢不了，实力就在那里摆着，日本肯定会狂攻，但是国足呢，也不能一味的被动挨打。532，五个后卫怎么去踢？上一场0-1输了，那个结果还心有不甘吗？还继续坚持那样的战术吗？其实上一场李铁用五后卫的阵型在上半场打得挺好，挺不错，在下半场换上洛国富和换上阿兰去反攻的时候，也打出了一段时间的好球。但是呢，那个阵型确实让人看得非常难受。希望呢，李霄鹏能够认认真真考虑球迷的意见。他可能心里面是想着少输一点球，但是中国的球迷希望我们要勇敢地和日本队打对攻。所以现在双方的矛盾点就是在这里。好了，这期话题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